恭喜快船121比104战胜热火，迎来3连胜。这场比赛小卡复出，全员出战的快船队就是强。在首节进攻不顺的情况下，第二节比赛小卡接管比赛，单节砍下13分，带领快船队紧赶比分。半场结束，快船领先热火1分。下半场快船更是扩大了领先优势，热火眼看无力回天，比赛结果已定，只能率先换上替补。虽然快船的慢热开局，但是状态逐渐回暖，对热火队的3分球限制做得很好，就是不轻易给3分球的机会。热火队只能是依靠阿德巴约和2次进攻来拉扯比分，抢解能力有限。而快船队3巨头每个人状态都不错，同时也控制住了各自的出场时间，没有消耗很大的体能，可以说是完全控制了场面的局势，顺利也赢下了比赛。只要保证好了健康，目前的这支快船队就是有机会比上个赛季有更好成绩的。谢谢，下次见。